你的小故事，我的大新闻，欢迎收看《PEPPO 公民新闻报》。台湾儿童少年希望协会照顾弱势家庭的孩童，他们结合地方的资源与在地人一起照顾当地的孩子，给予更多的陪伴与关心，让孩童重拾自信与笑容。有到了吗？什么感觉？第二个家。除了家，马耀最常回去的地方就是儿童少年希望协会。上大学后，他每周五回来带弟弟妹妹们写功课和玩耍。刚开始他就是不太敢跟大家聊天讲话，就他们都说我安静，然后可是就是怎么讲，大家都对我很好，就是慢慢融入进去。我们希望就是哥哥姐姐们可以去照顾弟弟妹妹们，那弟弟妹妹们也可以从哥哥姐姐们的身上去学习到如何去照顾别人，或是照顾比他们更小的小朋友。那所以其实在我们这边，其实我们是会把这样子的一个重点放在他们的生活教育上面，包括他们怎么样学着去负责，包括他们生活的一个态度，那怎么样去互相帮忙这件事情。协会所服务的孩子家庭通常属于经济弱势，或是有需求但无法取得亲寒身份。协会为这些孩子做课后辅导，也举办各式各样的活动和课程。协会分成莺歌、三峡和树林三个据点，各据点只照顾在地的孩子，并带孩子到社区服务和认识地方文化。透过在地生根的一个方式，跟我们的做社区，跟我们左邻右舍，还有跟在地的一个资源去这边去做一个连接跟合作，那希望在我们在地的人可以去照顾我们在地的小朋友。台北市文山区的新的国小，为了鼓励学生多阅读，特别重新规划了学校里的图书馆，营造出一个舒服的阅读环境，也希望可以透过阅读开启孩子通往世界的一扇窗。台北市文山区兴德国小是一所小学校，校地虽小，却有一个与众不同的图书室。图书室哦，应该是要让孩子自然而然看到这个空间，看到这个环境是觉得很亲近，很有亲切感哦。然后他不自觉的，他就会想进来那种感觉。所以那个积极的跟教育局争取了大概将近200万的经费的，要吸引孩子进来以外，我们希望这个空间是很舒服的，很愉快的。经过阅读，孩子可以他的眼界视野可以无限的宽广。其实阅读是通往世界的一扇窗户，所以用这个云彩跟我们的热气球当作一个意象。有了完善的硬体设备后，在校长的领导下，积极举办各种不同的书香活动，吸引小朋友共襄盛举。晨光时间是我们全校就是共读的时间，我们会看小说、绘本或是漫画。天下杂志每年会派一辆阅读书车来我们学校，就停在操场那边。它上面有很多就是又好看又新的书，我们拿了书之后，可以坐在旁边的阶梯或是大树荫荫下，就可以自由自在的看书。有别于一般图书室的严肃气氛，在这里可以轻松自在的享受阅读的乐趣。